听到声音的打个3。你们啊，等你们到1000类，你可以去做腹肌，然后拉什么都可以。等你们1000啊，登天还难。我搞不懂，是不想听我跟你们唠嗑？是的，扣6；不是的，扣33，一点自觉性都没有。我马上要跟教练助理他们去，我请他们去洗澡了，我还等你们。我洗澡在浴场里面泡的不香吗？还有人给我搓背。自觉一点，好吧？就像我在那个群里面也讲的，人要大方大气。那个谁叫什么？那个有一个叫不可妖的，是不是一直没事情买2个貔貅？有看到的过来打33。人家昨天不是昨天，礼拜5买的几个票，我告诉你们是哪几个啊？宝塔实业开盘负4，它涨停卖掉的，这么高人家都敢冲，最后涨停卖掉的。还有一个启明信息，这个打了没毛病啊，开盘也是不太理想，而且这个地方下来换成我估计都要卖，他没卖，他涨停卖掉。所以有的时候你没有办法，就像那天顶格的那个人，他就是买错了还能吃6个点几个点的。就有的时候一个人他有魄力，或者一个人他大方，他的命运就是和那种抠抠缩缩小气的人不一样。认可我这个观点的打个3。就是你这个人大气，然后讲话什么谈吐让人听着舒服，有人格魅力的，你的命，你或者人家说一直微笑积极，同样一个问题出来了，困难出来了，积极乐观的去面对，而不是消极他妈找借口。你这个人的命运就是比那些消极的哭丧着脸他妈小气的人要好。认可我这个观点吧？所以其他东西我改变不了你们。我跟你说，这个就像我跟朋友随便谁出去都他妈全我买单的，就算3个人去洗澡，我都去这个最贵的浅深，人均一个人好几百，我也买单，抢着买单。我从来不会去介意这个东西，你知道吗？吃饭也是一样。但有些人就是抠抠缩缩的，出去买单还要想，哎呦，今天我买单了，哎呦，他怎么样？我到日本去滑雪，只要有机会，这顿饭越贵越好，我就要请最贵的那一顿。这一顿不吃他妈的5位数，我买起来都不给劲儿，不得劲儿。一定要有这样的状态。同学说那是老大你有钱，老师你有钱。我跟你说，我他妈没钱的时候我也这样的。你问问助理，我那个时候穷的叮当响。我那个叫什么，过生日的时候，我请好兄弟10几个人去杨洋还是叫 JJ Disco 杨洋，我把我所有的生活费2-3千块钱全部花光了，我没有钱的。然后后面1个月天天吃泡饭，毫无怨言。就是一个人的性格，他是从小就注定了的。就这个人大方或者小气，并不是因为他有钱没钱，有钱的人抠的多了去了。当然其实越有钱的人越节约，但是看节约在哪里。就比如说我对我自己，我就穿着打扮吃东西我都很随意。你看我盒饭20-30块钱的，我从来没有觉得不好吃过。但是你让我吃2-3万块钱一顿的饭，我也没觉得有什么问题，很贵什么我都 OK。 一定要人要大气，你才有可能在打板这条路或者在投资这条路好，不然你会怎么样？你他妈会患得患失，你知道吗？最关键的一点就是，如果你是一个抠门的小气的人，你会患得患失，这是性格决定的。而你只要患得患失，你打板一定亏钱。认可我这个逻辑的打一个5，没错吧？因为你这个人本身他妈斤斤计较的，你一个板破了1点了或者怎么样了，你会不卖的，你一定会烂屁股的。你烂屁股的概率比一个大方人的人烂屁股的概率要高他妈几百倍，300%、400%甚至500%。其实我也不想去举一些负面的例子，就身边好多朋友打一个东西亏了钱他就不卖的，
为什么？因为这个人的性格决定了前怕狼后怕虎，他妈就是个烂屁股的人，你没办法的。大气的人他就是第二天学到了该卖就卖，涨停都卖，那个叫不可腰的，他就是涨停封死他都卖，所以他在买貔貅的时候毫不犹豫。什么？有些同学买个2、3千块钱的貔貅他们还要退，你做的好什么股票？我就问你，一个在投资在投机方面的人一定不要小气。我就说我买房子，我现在自己当工作室的这套房子，静安区这套房子，包括我后来买的几套静安区的房子，我都是看了一遍直接下定直接付钱，该贷款贷款，该一次性一次性，从来不考虑的，就没有很多的犹豫，然后结果都很好，都是赚钱的。哪怕我2年前2021、2022房价高位我买的那2套房子都是涨价的。一个是盘龙，你们很多人看啊，老师好像每个礼拜6天去盘龙，那因为我那边买了套房子啊，我总要周末去住一住不啦，我又不会把它出租掉，全装修的。我那个房子买了才多少钱一平方？现在多少钱一平方？但是同期上海21、22年的房子跌的比比皆是，老房子都是跌30%、40%甚至腰斩的。北京、深圳跌的他妈屎都出来了。就21年你在北京、深圳买套房，现在腰斩，没毛病吧？2手房更不能买，老破小、老破大，这种买了就是流动性都没有，你连卖都卖不掉。这是性格决定的，你相信我，这是性格决定的。任何一个老板，他一定是有冲劲的，然后面对任何困难与挫折的时候，他比普通人要更加乐观。如果乐观到极致，他有可能变成一个骗子。所以老板跟骗子之间一线之隔，他成功了他就是大老板，他失败了你可以说他就是一个骗子。但是跟普通人之间的区别就在于，普通人就永远面对一个事情，他永远是借口，永远是困难，永远是做不成功。你们自己想一想，是不是这样？是不是很多人会给自己找理由？这个跟我小时候读书有很大的关系。我小时候读书，我记得很清楚，寒假跟暑假作业发下来，我一定要在第1天、第2天、第3天，因为那个时候的作业也没有现在那么多，我一定要在前几天全部做光的。但是我敢肯定，助理，你以前的寒假作业、暑假作业是不是他妈到最后几天才做完？他说他还好，你们是不是最后几天做完的？有的打一个3。就是人跟人，你要明白什么是正确的路子，什么是对。你要性格我们是变不了，但是我们能够尽量的把优点放大，把缺点给缩小，一定要改变自己这个叫什么懒惰的这个状态，一开始就要把它做掉。考试的目的就是为了给他们别人作弊。就像我你们发现没有，我考试的时候喜欢给别人作弊，换来的就是其他人在考试愿意坐在我旁边，那个时候我们可以随便选位置坐，就有那种多巴胺分泌，情绪价值就来了。和我现在打一个板，我截图给你们看，然后让你们一起挣钱，是不是一个道理？就我小时候就养成了我考试愿意给人家作弊这个习惯，所以我现在买什么打板的票我也愿意给你们看，这是性格决定的。你们谁他妈打板赚了钱给我钱的啦？没有的呀，最多有的人大方一点的人给你来个顶格打赏，大部分的人给你1块钱就不错了，他自己他妈赚了几千几万几十万的就给我1块钱，所以我会介意吗？不会，因为我的情绪价值到了，懂吗？你谁会愿意做这个事情？这个事情风险很大的。我说的风险是我买了它有可能破板了，它第2天就低开它就亏钱你放心，别人一定骂你，哪怕他情绪价就是这个人这个情商再高，或者他嘴巴上不说你，他心里面肯定侬这穿的港规的啥水账，侬就是港人，他内心就是觉得对吗？就是这样的。
人性如此，他跟着你买了个东西亏钱了，他就把所有的责任都怪在你的头上，其实是他自己判断做的决定，你完全可以不要跟啊。没有人拿着枪顶着你的脑袋去买一个东西，是你自己想要买的，买卖自愿，盈亏同源。但是大部分的人其实是，我也明白这个道理，但我为什么还要做？因为我知道只有这样做的人，你才有可能打板挣到钱。来，我们来讲上个礼拜五我打了4个票，一个8个点，一个6个点，一个尾盘拉到3个点，还有一个-2，还有一个一字板的我就不讲，那个一字板的我就抛开，那个叫什么来着？海能达今天100多万手风，明天依然一字板，但明天3进4有点困难，是吗？3进4之后我就255战法，这个我就抛开，我就当我没有这个东西。有这个东西你必赚钱的，因为你有一个10%在这里托底嘛。另外4个3红1黑，而且红6个点8个点，亏2个点，你怎么都挣钱。就算我们没有买到像那个不可腰的2个涨停的东西也够了。这是炒股票，你的心态就会很好，每天赚一点就会很快乐。至于拿着投资票天天跌的，那和你没关系。那些人他不愿意学习，脑子里想着总会反弹的，结果呢就亏呀。很多票从一个高位腰斩90%的股，这个比比皆是。那些人就跟股票这个事情就不搭嘎了，就再见了。比如说沃森生物，最高的时候90几块钱，今天收盘9块多，跌掉90%，你买100万进去，现在只有10万了。如果你不卖，对吗？如果你不卖，股票这件事情跟你再见，你内心除了抱怨就是抱怨。那这个怪谁呢？怪不愿意卖的烂屁股的你自己啊，是不是嘛？所以一切都是自己咎由自取的，都是自己做的选择。我们经常讲一句话，自己约的炮含泪也要打完，你选择了这条路，你就要自己认，打落牙齿往肚里吞。厉害一点的人调整的比较快，比如说60-70没卖的，40要不要卖？40你卖了，现在至少又少亏40到10，你要翻4倍才能回本，就比40相比啊，你要少亏400%。你拿这个时间这个金钱去打板，早回本了，还赚。所以我今天讲这些都是老生常谈的问题，自己去好好想一想，你在这个市场里还能不能存活下去。如果你做不到我以上讲的这些，我就建议你什么销户这些极端的我就不讲了，我就建议你不要买股票，你就把你手里的票抛掉，卖逆回购，因为实在现在你存在银行也没多少利息。然后你就去1年里面操作个2-3次特别稳定的行情，特别好的信号4坏布林线下轨放量的时候买一下，然后赚个几个点。你只要有个2-3次赚到了，你比利息高得多。就是根据我文章里面的，如果加仓点一直站上，仓位到80%，你可以再买进去搏一段差价。大部分的时间你就给我持币，听懂打3，你不要一直在里面持股，你持不了一点，你持股就是在给这个市场里面的庄家或者像我们这样打板的人送钱，我也不要你们的钱，在大家相识一场，我不要赚你们的钱，我去赚别人的钱，对不对？来，下面我们来回复昨天的文章的留言。限流我跟你们说过，没关系，我就靠我自己努力写，我一样可以写回1万加。有听到我说过的打一个3。礼拜天不算，股票文章最近的3篇1万、13000、15000，现在是14900，基本上就15000。今天我说完就15000。
我凭我自己的本事，把一个再也不推送的文章的公号又写回15000。很多人遇到限流啊什么就会失望失落，我没有任何这方面的。在这里也感谢每天坚持帮我右下角3个都点的同学，是你们和我一起努力把这个文章又写回了1.5。来扣还有谁？对吧？是不是限流我？你们一看得到，就是在那个公众号的那个订阅号里面，它不推送了，就我写出来的文章它不推送，只有你必须自己他妈点进去才能看。但是没有关系，无所谓 ，Who cares？ 老子就是能写回来。同样的，你在工作和生活上或者感情上遇到挫折，你也要像我一样，一定会回来的，相信自己。工作上遇到了困难，单子没有签下来，老板不认可你或者怎么样，同事对你有误解，没关系，低头拉车，只要你人品端正，不要去做那些恶心的害人的那些事情。就像我昨天文章里说的，备于不虞，善之大者，你准备的足够的充分，那些好事情一定会落在你的头上。而那个三只羊的那个老板多次酒后失言，就属于吃漏而不备，罪之大者。你通过站在风口运气好跟小杨哥合作赚到的钱，也会因为或者说赚到的地位，钱他们是肯定 OK 够了，但是你的这个地位也会随着你的能力和德不配位而最终失去。多读书对企业、对个人、对朋友、对老师、对同学、对爱人有足够的敬畏心，你的家庭、你的工作、你的企业才能长治久安。认可的打6。我以上讲的这些东西没有任何的稿子，想到了就说。为什么？因为我看书看得多，我把时间花在阅读上，而不是在这个叫什么撸串喝酒，那个去 KTV 上面。口才是要锻炼的。我跟你们说过，我以前小的时候跟家里人过年不是要吃饭吗？人家大人都跟我妈说，你儿子是不是个哑巴？我以前不讲话的，讲不出来，这是可以刻意的训练的。我能够从一个不讲话的小孩到现在随便讲，你也可以。有什么了呢？对吧？我也是普通人，传班能做到的我也可以，传班能打到的板我也可以。这是每一个船员应该要做到的，而且很简单的，我这样说的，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学生就应该超过老师的，学生不超过老师，世界怎么进步了？不是倒退了吗？学生站在老师的肩膀上再发展，就他妈的一定应该超过老师，没毛病吧？老师赚9位数，我他妈赚10位数。老师写3本书，我争取在经济的领域他妈拿诺贝尔奖。虽然讲的有点大，但这个就是一个学生应该具备的基本素养。你超不过老师，你来学个毛线？但是对老师的基本尊重、感恩，这是肯定不能没有的。哦呀，你如果是觉得哪个老师就是港独，那又回到文化大革命事情了，把老师都打倒的，那是脑子有病，那是三观扭曲的人，那他也不可能超过的。没毛病吧？至于那段录音到底是不是 AI 合成的，其实不重要，大概率是有合成有不合成的部分。但是当事人没有报警，就说明有一点，里面有很多事情它有可能无限接近于真相，他没办法去报，一定是内部的很重要的人去报出来这个事情，这个其实跟我们没有关系。重点的是你通过一个事件
能不能把自己看待事情的第一性原理的这个底层逻辑给锻炼出来。那2个女的主播去报警那是必须的，哪怕他们真的做了这样的事情，他也要去做报警的动作。为什么？我告诉你，因为那种男欢女爱的事情很难收集到证据，对吗？特别是在公司，为什么公司里面很容易去出轨乱搞？因为在公司里的人他都不需要用这个微信聊天里面去说约时间约宾馆，不需要，一起中午吃饭的时候一个眼神一个弄堂里，也不弄堂里，走道里厕所里，他就可以做想做的所有的事情。那个基金不是好几次在办公室会议室发现这样的事情吗？双方还都结婚的。为什么？因为人性是这样的，偷到的东西啊，它兴奋，容易调动你的情绪，这没办法。演员为什么离婚的多，出轨的多？因为演员都长得漂亮，普遍啊，像这种丑的演技派的少，大部分都是漂亮的，男的女的。拍这种感情戏，接吻拥抱，很多人脑子也情商低，他容易陷进去，他就真的爱上这个剧中的这个人。很多人看电视连续剧，他都会被带入去喜欢那个男主角或者女主角或者男二女二，何况在里面演这个人的人呢？大部分演员头都很小，因为上镜，你相信我，头小的人脑袋都笨，因为我们大脑的容量是固定的，那脑袋小容量小占比小，那就笨。爱因斯坦他妈脑袋多大？大头下雨半愁。所以对于演员明星出轨或者这样那样，那是正常的，不出轨是小概率事件。不出轨的基本上练肌肉，吃那种东西导致。助理呢？啊，不是教练呢？还在锻炼身体啊？你问一下他，那个导致睾酮素上升，软趴趴，他对没兴趣。还有很多是给他有客观理由的，所以我们要学会接受这样的事情的发生。你看明星杨幂是不是离婚的？ Angelababy 是不是离婚的？我都是很多，因为我不太关注这些啊，很多都是这样的。这没办法，对吧？换成你是他，你也会做这样的选择的。你看到最后黄晓明找的什么样的？找的还不是像嫩模一样的身材很好的胸很大的人。那怎么办呢？这就是对吧？不要对男人有过多的期望，你就把它当做人马做的就行了，上半身是人，下半身是兽，没办法。所以一定要提高自己，只有你自己的魅力足够的强大，别人才离不开你。如果你永远固步自封，你结了婚之后妈的也不健身，自己吃的像个肥猪，肚子没有很大，对吧？穿一天到晚穿的破破烂烂的，看到自己的另外一半都挖鼻屎的，干嘛的？那你这个就一定会感情淡掉，到最后分房睡了。爱情是有保质期的，也是以2个人必须要好好经营和维护的，这是人性。杨幂再好，身材再好，你跟他结婚了，时间久了也就这么回事情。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啊！这个又扯远了啊，兄弟们，扯远了。来，下面我们来回复一下同学们的留言。简单讲讲苹果手机在什么情况下爆炸？其实想买个手机用用，主要苹果手机爆什么炸？那当然他有可能开玩笑，看了那个 BP 机爆炸嘛。苹果手机
大部分都在中国和印度组装。我们买的手机大部分都是中国组装的，我们自己组装的报什么上？能听懂吗？听懂打3。我们自己组装的报我们干什么呢？那人家以色列也是给黎巴嫩给那种党什么乱七八糟的，对吧？我们自己组装的，大哥啊，不是说美国机器卖给我们。底层逻辑，不要怕，随便买啊。当然了，买三星就更好了，是吧？三星那个3折叠蛮好的。本子记录中电什么这么多，太多了一点，减少一点，好吧？今天2版，然后这个同学他有双城药业啊，马上翻倍了。双城药业不少同学买到，这就是打板暴击的魅力。你有一个这个东西，你1年可以不用做了，没毛病吧？翻倍了，你的收益跑赢任何的基金经理。基金经理看到你都要给你跪下来叫爸爸。我操，太强了，这个收益啊！当然我这个讲的有点粗糙了啊，反正就这个意思。仗着酒是释放人性的丑，这个真的看人。我有一个朋友，他在没有喝酒之前就是像那种翩翩白衣少年，其实我在微博里面发过他照片，很帅，年轻时候超帅一个男人。我是因为我这个人颜控，我看到帅哥我喜欢跟他交朋友，他是一个帅哥的朋友带来的帅哥，我就跟他加微信认识了，好朋友了。他在没有喝酒之前翩翩君子，情商极高，就是八面玲珑，跟你说话就是大家都喜欢他。他喝了酒之后谁都不愿意跟他讲话，就很恶心，突然之间变身，像神经病一样的，会把自己脱了衣服脱光，穿了三角裤在那里搞，然后就是很要搞事情的，经常跟人家打架，好几次都打了自己鼻青脸肿的，要么就打人家赔人家好几万，要么就被人家揍。就你帮他1次2次，你后来就觉得烦了，对吧？所以这个东西真的是看人。有的人喝了酒他就睡觉了，他不搞事情，有的人喝了酒就乱弄。我喝了酒乱弄的人呢，你不是说一定不跟他交朋友，就是你不要跟他喝酒就行了，不然很烦。我都怀疑现在那个网红是什么乱七八糟，就算真的是要说假的，这是不是？我说一次，还是那句话，这种东西呢，我们不传谣，我们不要去说它真的还是假的，因为我们不知道。即便是真的人生说的，它里面这个事情也可以是吹牛逼的，对吗？不一定是真的有这个事，它有可能吹牛逼。而且个人这种男女的事情你没有办法举证的，因为你不可能有证据。所以我们就吃个瓜，不要去说它真的还是假的，不重要。重要的是自己要有一个思考，脑子要思考这件事为什么会走到今天这个样子，为什么抖音不保3只羊了，是什么原因？想一想，这个跟炒股票是一样的，经络万物生。任何一个平台，任何一个市场都不喜欢一家独大，记住我讲这句话，你是企业的老板，你也不喜欢一家独大，你肯定希望下面有3个主管，互相之间可以有一个制衡，对吗？抖音也一样啊A 股也是这样，恰恰是连古奥科技正3打了北纬是那一天里面最差的一个，但是北纬又是那一天里最好的那个板，所以真的是不知道这一天这个板是很难买到的，后面是没开过，今天全天在负的，只有开盘的一瞬间可以卖。我开盘那一时间想过卖的，不赚不亏，但我后来没有卖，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按道理来说封的这么好，平开低预期，我说过的都是散户的市场，但我后来想一想，今天因为我看了那个昨日首板非常好，今天的板就是礼拜5的板，今天大部分都是昨日涨停，我给你们看一下，大部分都是还是不错的，涨了一个3个点，我想会不会带动一下或怎么样？你看一下，给你们看看，
这个3板我们不讲啊，看到吗？福日电子套路板，这个又是那长山北明这么高的今天还能再涨，这个是连板，那这直接给你干一字，是不是分数极高的一个票？那宝塔还能涨停，是不是又来一个梯子板？那这个是4板不讲了，这个3板这个也发神经病了，国企改革也发神经病这个前面说过了，这个是跌停那天我想弄一下的，也是3连板了，加上跌停是 40%， 这个也是很好也是跟那个通信一样啊，这个是我的那个都不用讲，只要你打，哎，钱就马卡到你口袋是吧？这个我就不再展开了，你们自己看啊。就是风险跟收益不成正比，机会多风险小，这个事情我们就可以去做。买了个烂板鱼开发烂板也不亏钱啊，有一次在陕西北路喝多了，直接找了个医院睡。你也是狠人，卖出这个赚2个点，这个东西破板，好的买不到，买到的发现犯错。来，我们看一下华盛昌，那破板就是这样结果，破板就容易出现这样，因为它这个没有满足条件，封住是第一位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你看一下成交量，前一天1000万，这一天 1.3 亿，就所有的不好的板它都是，你看看这个形态，所有的不好的板我在我的这个文章里面都已经教过了，就这个东西就不会去排。民用电子通讯产品可以引爆杀人，以后搞暗杀容易，像世界真不太平啊，都是我们国内主张的，不要怕，好吧？这个赚2个点，这个3个点，赚钱就好啊，这个红的。自从有了孩子以后，我就不敢跟这种斯斯文文，这个是对的，没错啊。隐藏一条垃圾短信，怕惹事啊，怕惹事这个被标记为垃圾回复，这个不是我标记的啊，这电脑自己标记的。所以大家在每天10点半之前，我文章发出来留言的时候，注意一下你的用词，就不要违规，不然我都看不到，更不要说别人了。卖的差没事，总结好。我上礼拜5也有2个票卖的很差的，对吗？他再差，你看啊，3个点、7个点，也比我牛逼啊，只是他的要求更高一点。这位同学，这个位置已经被套30个点了。来听我直播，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我都说过了，你别漏听，漏听你就他妈得亏钱，没毛病吧？对吗？我那天不是说了吗？那天我也不幸的打了那个板啊，这天我也打了这个板啊，我第2天直接卖了。我有没有在直播间说？有说的打一个3，对吗？是吗？我是不是说我卖了我亏钱了？我说，那你听我的，你一起卖了不就行了？你非要跟我对着干，死扛死扛的，啪啪啪啪啪，又创新低了。我卖掉时候14块多，对吧？14块6，现在13块，13块要涨到14块6，要涨1块6，不就10%几吗？那你30%，那就不是这个时候打板买的，那就在这种地方买的。这种地方我不是画了线了吗？这个3根红线是不可以被跌破的。跌破第一根红线，如果你有的话，跌破第一根红线30，跌破中轨30，跌破这里卖光了。布林线下轨买回来，只有这一根是布林线下轨放量，其他都没放量，都不能买的。就学到屁眼里去了，对吗？我们可以亏，但是不能这种不明不白的亏啊。上面一个同学说，老大你昨天破板前说了别买这个啊，你是说前面那个什么对吧？他有可能在我说之前他已经买进了，对吗？回风还是那句话，你自己做的不好的情况下不要去买的。华盛昌
对焦一下，它回来不啦？回风了不啦？抢什么抢了？那抢呢？那天就要亏2个点，今天再亏呢，亏6个点了，4个点，干什么呢？干什么要去搞这种呢？我真爱粉丝群里的人，虽然我的预判不一定准，但是我至少这几个礼拜每天神秘力量在，神在哪里？哪些票我觉得不可以买的，哪些票我觉得是可以买的，是不是90%的命中率？是的，打一个3。我那些卖掉的票，你现在回头看，虽然我从来不后悔，但是你自己看，这个票我也亏钱的，这一天买这天卖，我一点不后悔。但是你看是不是走得很好？就说明我选的那些东西，它的确在路子上没毛病吧？就连那一天唯一的一个没有涨的那个叫什么长波什么什么的，那一天礼拜4的文章，我把我的持仓剖出来，唯一的一个没有涨的那个叫长什么波，今天人家也拉好几个点，也是挣钱的。叫长什么波来着？4个字的。自己想一想，为什么这个人他买的票波长光电，你看今天助理就比你们牛逼是吧？那涨9个点，盘中看到吗？我会后悔不啦？这一天买这一天卖，我这一天卖的很好的，7、8个点，今天比那天买的还要高，无所谓啊，挣钱就 OK 啊。但它为什么还能涨呢？说明我选的票路子对了，懂不懂？那你要学的就是我这个路子。如果我买一个东西它能够涨，你可以说我运气好，我自己可以调侃自己运气好。我上个礼拜他妈买了20几个票了，你去看一看这20几个有哪个差的，哪个能让你不让你亏？你去看一看，连板2个，海南海药是不是连板？海能达是不是连板？海南海药我在这里卖掉的，后面有2根，是不是卖的不好？没问题，你在这里看卖的不好，你今天再看看呢？今天你再看看我卖的好不好呢？如果不卖，我要多吃20%的亏，至少20%，能理解吗？卖的最好当然是这一天是最好，我70分，这里是满分，留到今天的傻子不及格，得不赚钱了。哦，还赚一点点，还赚大概2、3个点吧，3、4个点，何必呢？一个礼拜里面买到2个连板，还有几个牌的没买到，买到了又是，那给你们看，这个票我排了，知道它叫什么吗？我排了没给我，那给到我的话又是5连板。这一天如果它破板回风，我肯定买它，又是5连板。这叫打板，兄弟。因为一天到晚买亏的是干什么呢？如果你一直陷在买亏的里面，你就跟我老老实实的打回风。来，兄弟们，把老实打回风这5个字给我打出来，行不行？能不能做到？做不到不要来打板了，真的，我真的求你。只有当你稳定的挣到钱，还能吃到连板，你才可以去买挑战那些高难度的，才能去挑战那高难度的。1格永远比8格好，记住这个，1格的回风永远比8格的回风要好。我今天买的那2个东西是不是都破板了呢？那后来是不是又回风？明天怎么样我不知道，今天是不是就你们都就我把它发在微博的时候他们都是封住的，然后后来他们又破了，最后他们又封了，这叫牛逼。不是说我发的东西他就一直封住，他们都破过，但是他们又给我乖乖的封住，为什么？动脑子。我讲的再难听点，那我发了你可不可以跟？跟了是不是肯定买得到？
对吗？你先感受一下，你先拿小的金额跟着试试看，能不能挣到钱。挣到钱了以后自己再发挥，先抄作业，先抄完了以后自己再创新。说了无数遍了的。任子行上个礼拜五跟我打不到吗？今天涨多少自己看一下。今天涨多少 4.6 够了呀。我喉咙都喊了哑了。不喊了。银座股份对吧，稳一点，反正不怎么亏钱，运气好留到最后卖还能挣一点，是吧？来，这个同学们的留言我都已经一个一个回复过了，好吧？你们也可以去看一看，然后给那些人点个赞。我说的是认真的去看一看，不是说哑不得文啊，对吧？你看看这些努力学习的人，他打的是不是都是正的？就挣了多少我们不管他是不是都正的了？中电新发伸了个懒腰错过了，一口老血。来，我们来看看中电新发，运气是蛮好的，但是即便他没有伸懒腰买到了，就亏一个点。我们不说他能够不亏，就亏一个点无所谓啊。你打板亏的时候就他妈亏一个点，赚的时候4-5个点，你这个生意太好了吧？你他妈做什么生意有这种亏就亏1赚4-5？没有的呀。有一个同学刚刚在留言，我不看了好吗？把这些留言留到今天文章以后发，好吧？下面我来赞赏感谢一下兄弟们。今天有255个同学鼓掌，没有鼓的去补一下。第一名阿健 YKE， 后面并列 Cancel 杨大凯、外婆澎湖湾、Indigo 梅珍、静听花开、曹敏、胖子、兜兜爸爸、荒之路、阔的海、王坚、Mary、YYX、余生、六月恒、扭羊头、翰林、家春秋、智宝、胡英、基督山伯爵、平凡、Miss Wu、AK、零食、徐小智、阿华、RAUU、鹏哥，感谢各位的支持。然后前面2篇文章我看看，大飞、孙杰、Indigo、曹敏，还有扭羊头、智宝、三家、阔的海。好，就这些，感谢各位的支持。然后让我想想啊，我搞了一些好玩的东西，本来是想今天送的，但我等会要去洗澡了，教练他们都等着。可爱的娇娇的小熊，这不是翡翠，就是小东西，什么南红了什么，你看挺好看的啊，不值什么钱，也是份心意，我也盘过的。等我那个票破版，就那个连红的票破了，我卖掉结账之后，给大家选一天送，好吧？今天就不搞了，今天就不搞了。那个有一个同学要这个貔貅，要不要我把这个拍给他？不知道他在不在？冰冰透透娇娇，一灯吧，小貔貅。助理去搞一个什么放大镜，能夹在这个手机的这个屏幕上面的啊？因为微博的这个视频不太行，要用放大镜，它对焦也对焦不好。冰胶蓝底天空蓝，小归小，质量屌屌，冰胶料子，想要的扣3，口含灵珠，嘴巴里有个珠子，贴身戴、脖子戴、放口袋都很美。
这个很适合女孩子，男的也行啊，很秀气啊。好吧，我们就拍这个，不知道那个人在不在？我们下次拍吧，我去洗澡了，下次吧。教练人呢？在这里。有手机用的镜头是什么手机？就我现在不是镜头吗？夹一个东西，这不是自动放大？因为你看很模糊，如果是抖音的话就很清晰，这么远了也看不清楚。很好的一个冰料子，貔貅真的不嫌多啊，兄弟们，貔貅真的不嫌多。明天吧，啊，明天给大家卖。好，各位拜拜。明天吧，啊，明天给大家卖。好，各位拜拜。